看病搁拍泡泡，你唔知？你这间病医嘛有够老，啊，我着检查几啊年，检查袂出来。啊，毋是甲你讲痔疮，啊，叫你卖激力，啊，你要甲人冤家？对啊。 阿姨，我拄则都好好，你个用脚我即马坐落会疼。阿姨，我开袂用的啊，无开你脱掉的呢。我着内痔外痔，阿姨医生着迄块痔甲用起来尔，阿姨用起来就好啊，阿姨。讲干的人大家食饭都唔敢举痔啊。不是啊，迄块痔疮的痔啦。安那？阿着用迄你脚甲开起，安尼就好啊。 啊！都安尼就好啊！我甲你开了，甲你咁好，足紧的，就甲你堵出来啊！莫搁甲人冤家啦，搁甲人冤家，就都痛出来啊！好啦，知无啦？倒啦！你是来这边创好个啦？即层的要你要住，即哪你冤枉的走出去？哎，你我是无要甲别人住，什么无要甲别人住？你的上来上来，迄无你搞，得要过生日啊！笑的来，我拍死你嘞！阮病院规定的，无迄个个人的哦，一定要双人的。是啥病院规定的？倒一个讲的。 我都唔爱甲人做伙住啦。啊，都阮这间病院规定的啦，阮当初长规定的啦，阮老爸规定的啦，会使无吧？爸，你嘛较乖。我较早有规定安尼哦。你唔知哦，顶头是阮老爸，我早就甲你落去死。好吧，爸。啊，你叫这来是哦，都啊，都白人脱线吧？白人我脱线哦。哎呀，哦，这脱线，我个袂歹。会使啦哈。哎，会使会使。你要来大好大，哈。啊，你来知影我的个性，你啊甲讲者。 我已经弄个功课啦，哎，来来，今日进来，脱线班个叫你吧，进来进来，底层底层，啊，底层啦，我多只哈，嘿嘿嘿嘿嘿，啊，隔壁有人啦，吼，迄细弟啦，啊，你迄下面边啊，哈，底层啦，底层在下人啊喂，底层袂啦，袂啊，哎，爸，你遮大啦吼，啊，我现在，你袂咧叫，你袂着，你咧叫恁爸讲话。 啥物货？你想来痔疮佫痛出来，莫管啦，莫管啦。伊痔疮痛出来哦，较济你个哩。啊，好啦，啊，你先休困啦。费心者啊，吼，咱小等下准备回检查，吼，好啊，好，拜托，拜托啊，吼，我病医要佫经营落去，吼。你又做脱线啊？哇，你熟识足久啊？系啊，唔啊，甲你带钢筋病，我讲哦，你来带我即间，你爱注意，哦，你爱听我的话，啊，我带几啊年啊。 规间病院别位拢无，看来我只有尔。我讲，这内面的护士，我大家拢足熟的。安尼哦，干那咱这间有好康的。有影无影，什么好康的啦？啊无，我袂晓转去存大，你来这大。确实，什么好康的啦？那就有脱的啦，脱的，有影无影？嘿啦嘿啦，啊是看楼顶还看楼骹？ 楼顶楼卡拢会看一个，楼顶楼卡拢会看，对啦对啦，哎呀，我早嘛就爱来，但是我讲啊，哎避免咯，吼，未使互人知影，我知了，你知影咧到底这间风险会足济，所以我唔只不要互人带做伙，哎，我讲你爱出钱，啊，你爱出钱爱公家出，哦，嘿，我做，你出两万，我也出两万，俗俗，楼顶楼卡拢会用的，哦，较紧较紧的，我甲你讲，约好啊。 过超过三分钟就到位啊！七日楼顶也卡拢会。OK OK，你也出，你也出。哇，你钱第二啊？第二，准备好啊？嘿嘿嘿嘿，加你加十块嘛，两万。嘿，两万咯。好，两万啦。五样五样，五样。1 2 3 4 5 5 6 7 7 8 9 10 11 12 13 14 15 啊，那要创啥较暗的？等下我较暗倒好，吼，啊较晚嘞，较晚。干哪安尼啊？喂，一万。对，多谢头家。OK， 好，啊较晚再去叫你。好。OK。拜拜喽。拜拜。把酒店拜拜啦，拜拜。什么拜拜？你是什么啊，小姐？跳步啊！在什么所在？
病啊。病也算跳舞啊。人请，阮都爱来啊。什么叫人请？你哪去跳西索米？嘛是有啊。我咧跳，我咧讲哦，咁唔紧走报警察咯。哎啊，扰乱病房干什么？走了走了走了。你实在足无参详的呢哈！你哦，你若讲我到处理讲我离阮老爸，我实在见笑死呢。钱太帅。跳舞啊，要紧！什么跳舞？跳东来嘛，要紧！无啊，伊都，伊都请你钱，都拢给伊两万，拢给伊。你当作我无在听啊？啊，我拢给你注意滴啦！你，你那底下搁一万块，敢提出来？这来就这样。阿伯，你嘛唔安尼好好善动，恁查甫人就是安尼啦。那讲到上空甲下空的吼，恁就嘴软里头，你有心脏病呢？你才来断烟呢？人不是讲做上空下空，人伊是讲楼顶楼卡呢。卖给我骗去啊啦！哦，两万块行李啦，你卖嫁歹人啦！我好大嘞啦，安尼我这间病院若传出去，名声要来听的。我看这间病院上的名。哪有人去抽这样啊？一点仔久啊，你安尼安尼转一万二，啊这个，你看无钱的，看无钱的袂要紧，搁赚一万，啊搁楼顶楼卡都看死人了，你啊搁楼顶楼卡。好，小小姐来。二十八，来，有人送你水果，我去你家哈。好好好。哦，谢谢哦，我爱你，你的亲情袂歹哦。啊，大家哦，水果拢上赞的咧，哈，哦吼，交朋友交安尼啦。你乌白食啊？你打入来，你也袂有检查身体的咧？你的检查咧到底，你食咧到底就袂得咧？我不要紧，我检查几啊年啊。我这阮朋友送来，袂食是啦。你要有这验血验了，吼验身体验了，你才有法度啦。哎，敢会安尼？有验完才吃了。托手爸来，我们先来验尿吼，来。啊，你几岁啦？哇，我二十岁。二十，几样嘞？阿伯呢？阿伯哦，尿要放个这哦。哎，丢丢丢。好来来来，你冲好吼。哎，你冲啥？放尿啊！不是啦，无，不是安尼。好，不安尼，无你笑笑，哈，无你笑哭的，哈。不是啦，等下，等下，不是啦，你爱去后边，后边迄，哈，后边迄边啦，无人安尼啦，哦，你紧放放，我等下来收啊。哎，我唔捌看上你安尼，你是唔捌入过移民？唔得，唔捌。护士啊，我甲你揢杯后，你放尿的。我就讲安尼啊，我安尼啊，真正，伊甲你揢，你真正放会出来。对啦，你去内面放啦。好啦好啦。哦。阿伯。啊。阿伯。哎。你唔好起来，我别惊啦。来，来遐倒咧。我管在留在放好。这个阿伯检查面啦。你的面相，你的啊，先倒来再搁讲，倒来倒来。你的面相是安怎啦？这个是检查了啊，安怎哟？爸，啊，你后摆唔管欺负我，这个默契啊。阿伯，你要保重嘞吼，有啥物危险你也讲啦，吼，啊若无家属，我再替你做吼。我默契啊。哎那，你安尼是你做。你阿你是从啥啦？这间病院是我开的。我知啦。啊，这阮祖囝，吼，阿姨知吼。啊，阮这间病院有总包班啦。你若破病入来，啊是安怎？上届尾也要出去，阮这拢发落较好势。喂啊，这功夫哦。爸，你是咧创啥啦？人阿伯走的啦。啊，你爱先甲尿便啦。你无先甲尿便，对不对？所以我自早就讲要一管作业，就规个拢总来，对不？啊，这种片啊，这功夫啦，连冲刺后咧办咯。啊，别失礼啦，失礼啦哈。医生，医生，不好意思，来，怎样怎样怎样？什么事？我们刚刚有点就是疏失，然后病历拿错了，不好意思。拿错？嗯，对。
所以这莫奇的不是脱啥病啊？不是呢。啊，你这个图书是安怎做？你是咧创啥？啊，你唔知你做啥物会的？你这方讲出你会听进？这对。啊，是嘞是嘞，我拄只个一年，是嘞是嘞，你无代志，无代志无代志啊！你那在创啥物会啊？啊，咁款有莫奇的哟。你唔当做何书明啊？莫奇的是这位朱老先生呐。你安尼哭，我流泪啊！你，牛外口就好啊，那只得个牛啦。我爸阿囝讲一了话啦。我即摆吼，木材起价吼，啊牛嘛下下在个，牛唔得可以卡钱袂落啊，牛唔得卡钱袂落。你安尼随搞我报摊的遐冤呢？我是安怎？我都痔疮尔，你来过呀？我哎呦，就是你安尼痔疮起来，搁提起来，搁提，我唔才想讲哦，即摆你入面，我特地甲你检查一下啊。变完好啦，我甲你创啊功夫的。我实在对你足不好诶，我无应该对你大细声。好啦，卖艰苦啦，这条路原本爱行早晚尔啦。不如哥哦，我若等于吼，这间病院你着继续经营落。我知啊。一贯作业一定爱做，你着入来啊，到甲处理拢甲包括处理安尼，你袂歹啦。这种生意无人敢甲咱出价。好啦，我知啊。好啦，啊，我老实甲你讲，你定咧问我看我。恁老母过身呢，看我外口有查某无？我拢甲你讲无，我骗你的啦。啊，事实是安怎？迄个舞蹈团七个，我拢有啦。哦，这你够厉害哦！这甲抽一样哦，两万一万块，还甲讲两万了。不要紧啦，爸爸，迄以前的代志啊，啊，敢够有啥？有啦，迄矿强啊，因兜隔壁迄个张小姐啊，拜托你去甲迄个去处理者。喏，就是生一个囝，迄我的啦。啊，够有无？无啊啦。真正无啊。无啊啦。寿珠无。寿珠啊，本来卖我无爱啦。哦。啊，够有无？无啊啦。弄清楚啊。清楚啊啦。好啦，安尼你要走，我嘛是要清楚跟你讲一下。你的底层是真的啦，你莫起是假的啦。骗讲外口无头生，哈，搁改七个舞蹈团，我若无用这招，你会讲出来啊？老不休呢哈！好，我跟你讲，我主打哪里阿骗啦？讲就较土嘞，你若想到你个，你不能讲。我讲实在，早起啊，人无成绩，人普通拢假啊。你到暂时还袂假？啊，即卖咧，你便宜便宜，假要还假嘛？假，假干哪？骗笑，外口搁头生。啊，反正我阿骗你都有代志。你别吹打你母带姐命！你讲我点啥？啊！你干啥？现在哪里？这叫还袂检查了，还袂检查了，哎呦！你是我拄只提杯啊？啊，我这边都放了无了啊！啊，安内甜甜！哎呀，对啦，我都四十几年的糖尿病，加了我甜甜。要给你爆料，朱王龙少华刚一个镜头，你两个有一项拢同款有丢呢？哎，什么？糖尿病。我今麦是咧惊，惊哪？我头拄去压着你的手，你也传到我面，但是不要紧。来，我跟你讲，你搁干？弄好你啊！少年呢？要跟你阿舅，你马上都糖尿病。没啦，我唔惊。
人家有情休困哦，歹势喊恁跳几下摆。哎，你来，你敢讲出来啦？来来，拖大开讲。哎，哇，总算唱完了就好啊。你那那啦，啥那啦？出来那会使。不是我逼的，孔强啊讲的。哦哦。孔强啊讲啊，唱到早班啊，还唔知影。啊，不是我的，我的人袂安尼。龙少华教我足好。哎，恁来怎样？你更小了。恁会记得无？较早我几年前。我食乌龙去用翕的，人大家拢讲伊。哦，哎，有型呢。啊，迄阵编剧啦、电视台啦，我都要赶紧做一个连续剧，做一个低歌量的历史。嗯。上好的人选就是伊。要叫伊去演哦。但是迄阵我惊着。嘿嘿，先啦。我惊吼，所有出任会打对我家来。所以我准备要走了。你安尼讲都唔对哦，结果人个个有摕到金钟奖，你无呢？卖讲金钟奖的，你未使呢？未使呢讲啊！伊是安怎哟？伊讲伊金钟奖摕无到钱。三摆啦，演技足好个啊，唔知啥个拢摕无到。三摆拢无到，三摆无到，迄应该。但是大哥伊一边都丢丢。丢啊！你敢知啊？啥啦？伊是我心目中的偶像。偶像。对嘛？应该。我才看到伊哦，老脆喏。你看到伊老脆喏？唔知啊。我唔知使跟你阿姐阿秋，哎呦，姐姐，安尼可能你今年会丢哦，啊，这都有目的的啦，对啊对啊，这阿瑞你就丢啊，是啊，你讲无，你三摆无丢呢，丢啊，你三摆入围，三摆拢无丢，不要紧，我十多年无丢，啊，今嘛嘛免丢啊，今嘛应该嘛是厉害，丢啦，啊，都无咧签啊，免哪丢，哎，要唔该你，我无签，我真正无签。我签我夭寿，有影啦，有影啦，哥哥今嘛无签啦，什么也拢盖起来啊。但是我有做迄大乐透五签啦。啊，那是公益，那是公益。大乐透迄我是代言。对啊，对啊。我代言啊，我记者我了宣布，我签800、500、1000，我丢掉，我全部拢捐出去，拢捐出去。安尼，对，这就是安尼。哎，要不你两个有一项拢赶快有丢呢？哎，什么？糖尿病。你也同，你也是同边相连，同边。我一讲伊甲要来，你就卖甲背，你袂使甲背。啊，你有作单无？无你奈甲我慢条条。你是迄个病要全部全部拢跨过来好啊？我即马是咧惊。无你奈定条条。不是，我即马是咧惊。惊哪？我头拄去压着你的手，啊，你若传到外面。哦，阿你阿你青菜没？一折呢，一折呢，那糖尿病娘娘呢，佫有痔疮啦，啊，肠仔有问题啦，吼，啊，腰脊骨啦酸痛啦，啊，脚佫爱做玻尿酸啦，你佫该压较久的吧？紧。但是不要紧。来来来，我讲。啊，你佫干？弄好你。喂。
我唔是来的欢喜，来的欢喜。阿叻哦，来者我跟你讲，足济遍我要来，但是哦，我心里有疙瘩在。对对对对，为什么有疙瘩？一定啊，一抓啦，唔是做人家讲邀请要来啊。对哦，哎呦，讲车祸啦。啊？出车，唔是出车祸，怕未死，怕伊受伤去内残，内甲规个面咯，规个手。啊，只残就牛咧内，你乃去内残。啊，都哈，无啥无事，迄导演哦，实在袂使要怕伊。未使要怕，对，未用怕伊。无啥无事，我是捌，我是捌听讲无啥无事生囝去做戏。对啊，我唔捌听伊讲了，就无啥无事导演未用怕伊。未用怕，未用怕伊，那会做导演？哦，都摆迄个石头啊，咧规堆个细粒的，迄绝对要卡紧。当晚马库绝对是内场。啊，伊要爱你较紧啦。对啦。安尼，伊要予你希望两早等你啦。啊，所以讲迄，所以迄边了吼，我要来上节目，我咧心里咧想。我是不是跟这个节目无缘？哦，你嘛想想济啊！你想济，想济人在笑咧，笑咧咧，要跟你阿舅。我讲金马奖，金马奖马上都糖尿病。不不不啦！我唔惊，我唔惊。其实哥哥今日来血池的啦。这个是入围三摆拢对对对对对。阿公，你这边做边对。对，哪行都对啦。就是对三摆。讲什么金马奖？金马奖最佳男配角，金钟奖最佳男主角啦，什么台北电视节讲啊，对。电影节。电影节，对，做啥对啥。哦，安尼你奶奶演狗，绝对对狗哦。所以龙哥就袂爽的啊，伊定拢讲啊，即块安尼凊彩演的，唔知咧演啥话歌啊，就上。所以今仔日讲要来血池啦。我跟你讲哦，我这边也是讲着种上台咧，我绝对会讲。那像这班的对不对？剧本套戏人唔捌咧看，伊系着种。我看遮济未着种，这是什么意思？你也咧讲，我剧本无咧看。你前面咧讲是咧讲我咪？你唔捌看剧本哦。我都无啥捌字啊，但是综艺节目唔免看。你的意思就是讲，伊钓到你会捉就对啦。对啦，袂要紧啦哈，啊，就讲一个啊。你即摆想啊？哎呦，会新的哦，哎呦，哇，没错哎。退者，中不中？会不会很重？这机唔是普通人的哦，这真的吗？这朱大哥也有。是无得奖哦，你莫照抓，所以我甲你收起。你唔好照抓，你安尼讲尾啊，人真正无让你中。不是，我的意思是讲，我那是无得奖。你我继续过来。哦，我讲哦，你也讲。我三个今麦拍一支韩乔。他这个讲我做啥物会？韩乔龟兔。韩乔。韩乔食堂。韩乔食堂啦。哦，不是讲韩乔龟兔。恁三个啥物关系啦？伊问爸爸。啊。啊！伊做啥物诶？伊是我的旧情人。古金灵。哦，你是哦，你诶我以前本来要古金灵。诶，啊，我搁想要甲拍转来，爱不爱插我呢？啊你演老爸爸。哦，苗可你嘛想搞装小啊？憨小装小。其实龙哥这个个性吼，朱大哥就是好的演诶。啊，你哦，真的。老人痴呆症。最主要是老人痴呆症。就是阿兹海默症。而且有当下会记哩，有当下袂记哩。失智症啊！失智症，都是伊会记哩，伊少年二十岁时阵啦。对。我看朱大哥来演这个角色，真正是。不是演，拜托。失智。你平常时就爱是。王先生，我有得些利弊。无，我是讲吼，你演这个角色绝对足好诶，你大家有这个看法无？对。好。你好。您怎样怪老人痴呆症？我唔是讲你笑啦，我是讲你安尼吼，这个型来演起来绝对作战。好安尼啊，嗯，伊是咧讲你的演技啦，我是感觉讲伊平常时就会当演失智症啊。想让伊奶奶记得起你吗？让奶奶来偷笑你讲，嗯，干部，我干部。是啊。很帅。导演听伊讲个叫叶天伦，拍过嘛？玩鸡排英雄，对，未歹，他非常非常喜。到时大家再甲捧场一下吼。今麦刷来是要搁唱啥物歌？今哦，你唔好搁唱。你，我讲你唔忙搁合唱。不是，他都迄首歌我无啥熟。你无啥熟吗？你敢知你的唱安怎？来，看看你唱者，你搁唱头句，我听我咪。一、七。双人枕头若无你，夜的孤单。别
个啦。无啦，伊即摆咧演，伊即摆咧演失智症的。奇怪，即摆唱得好好。啊，不是啊，龙少华伊不是唱歌的，吼啊，吴鹏凤。吴鹏凤。哦，你无简单，我的名我捌你的。对啊。对不对？因为我你调上一种。戏精啊。来来，伊会晓唱，可以唱者。我代替啦。嘿，你来唱什么歌？带来一首加抒情的台语歌。嗯。无言花。无言花，来，我鼓励者来。我看那白马白来。这节目啊，对我真是你咧看，你咧开始啊你。李小姐，嗯，我小姐啊，嗯。伊约车来就你创啥会？迄拢是我朋友啦。你当作咱兜猫仔经。那安尼讲。啊？迄拢是我的好朋友。好朋友。来出来在佚佗的啦。你是一个足古意的查囡仔呢。嗯。爸爸是真要靠你呢。好啦，我。阿乖啊，你啊嫁一个好翁，爸爸又好命呢。啊，那看你即卖含这人。你是在创啥货？你是准备要来做母女哦？无啦，你哪安尼讲？有啦，你若要来做母女，我来，我就会当食大公分啦呢。哦，我就是讲你来捧场呢。哎呀，左脚你来讲这个话？无啦无啦无啦，我讲生笑的啦。嘿，你提起作战呢，我就拜托你，你唔忙处理做老师啦呢。别啦，爸爸你放心啦。什么放心？啊，电话来啦，电话。等等等。我接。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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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啊，你咩咧？切断诶。爸爸找谁诶啊？查甫诶。我听伊咧喘。我无出声，伊哪知是查甫诶？喘气足大声。你唔忙装，我唔知哦。完全啊！你若是真正即个恁男朋友卡来的话，你若讲因爸咧讲，无迄个胆敢夹切啦。爸爸，你放，哎呦，我电话。喂，喂，阮爸伫遮啦，莫讲啦。恁爸无伫遮，啊无恁爸敢伫殡仪馆咧？啊！爸爸，我讲一下电话哈。哎，你等我一下哈。你是咧偷看人摄影机了啦？你是咧真啥啦？哎，查某囝是安怎？哎，今仔穿较短。啊，你连查某囝的大腿你也咧看？哎呀，别人咧讲电话。讲电话闹啥？拄则我接到，查甫的喘气足大声，这查某囝爱注意哦。拄则。带一队舞蹈团来啊！哦，当然安尼，安，哎，都一样哦。你做人老爸跳型，干嘛看？哎，你看，讲安尼，你看，哎呦，是啊，这代志不掉的。哎，这那是白日光的，可能三红糖尿。Sophia， 啊，我掉，我掉。Sophia， 你上来。会上我某，你怎样？我唔怎样。亲爱的 Sophia， 你是我一生中最爱的女人，祝你情人节快乐。老公，你好棒哦！
想不到咱安尼哦，结婚已经20几年啊，你搁会送我花，哦，你搁会记我的英文名叫做 Sophia。哎呀，花是我的啦。我咪你的，你个都遭人吹气啦，你个。这写 Sophia 写到这边，无啦，我的英文名嘛叫做 Sophia 啦。这要送你的。嘿啊，那是我的花啦。不是你要送我的。那是阮男朋友送。我啦，捌送你花。对哦，我嘛是咧感觉奇怪。我天带出国转来，我要买一条透明的内裤送你。我哪捌送你花？对不对？是你的，你有男朋友啊？哈，你这是？啊，你是咧大些啥货啦？啥货啦？查某囝有男朋友是咧创货呀？无。查某囝22岁啊。我知啊。无男朋友，恁爸就闹亏啊呢？你14岁就嫁我呢？我14岁，妈真。几百未婚的啦！我有含你几百未婚，我惊几百未婚的咧，几百未婚，不要紧，没有。我是不是要报警？来，无啦，不是啦，这早见哦，咱有了了了，才大汉，啊，体格身材这么好，啊，下部嘛这么棒，啊，无代无志交一个男朋友，啊，咱拢唔知啊，你咩来势？哇靠，歹人足多呢！哇，无讲我交男朋友啊！爸爸，哎，咱的田，我是吃歹巴肚啦，你莫有白想哦。就是吃歹巴肚会白吐，你这个田是去别人犁呀？哈，无啦，爸爸，你莫有白讲啊。有无不要紧，来，有心无心哦。去倒位啦？什么叫无要紧？代志大条，佮无要紧。你咪内面烫烫的，我检查就知啊。等你。你即摆做因老爸呢？你要甲检查啥？检查看有心无做老爸要负责任吗？无啦，咱袂接受。带去病院检查啦。哦，再做啊，病院检查。啊，唔免啦，我已经验孕棒验过，好，代志啦。你用验孕棒已经验过了。对啊，无代志。没有事。我好你。来，袂使分的，袂使分，你14岁，你14岁就好我迄落去啊。对不对？22岁，你要搁咧讲啥物话？无我我诶人了解，我诶人开话，对不对？嗯。来坐下。好。迄是要做先做安怎？你知无？哦，做引导诶，体格就好诶。对，人做引导诶。你是看引导，引导是食会饱吓？嗯，引导啦，你困嘛都爽。你放心啦，平常时我拢出伫出来对练武功，所以无人会甲我欺负，对不吼？练武功，我来练武功，我来欺负英雄。你是不要恁爸艰苦的，你个调这唱，你个唱这地，你今仔日头一摆来我这演戏，你就直接给我调台了呢。无啦，我哪敢？不要叫你改啦。不要，好，我讲，爸爸有担心，但是迄男婆爱叫啦，爱叫啦，给妈妈看。安尼哦。妈妈若介意，爸爸无意见。叫查甫来问啦，上好啦，是大人嘛拢来啦。我打电话叫伊来啦。好，走。我看卖来厝的，咱来外口食饭好啦。即摆食饭的时间嘛特别够啊，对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去外口加防灾，万一若有结局就好，无结局，咱就讲祖囝甲人上过亲无效。即摆无要安怎啦？淡厝。淡厝我不要住哦，淡厝。我本人住。打电话给恁男朋友，叫恁男朋友的四大人来。爸亲亲落去落厨房煮，煮一顿好未来仔婿食。爸爸，我来买菜。我进来打电话。你讲这都恁七大人厝啊？是的嘛。你这个囡仔才是真害呢，阿妈妈把你饲到这大汉。啊！你著交七啦，你著坦白甲妈妈讲，啊都唔通安尼噎，我你讲，人你讲老的老婆定，少年的较当兄，什么款品种吼？那恁母啊，目睭小溜者是欢是直，是粗的是歪吼？我掌握之中啦。所以这查某会做面未做面，你著爱两早互妈妈知影，妈妈通啊该到处一下注意，是毋是安尼？即马即个恁七来因当？是啦，妈，我无甲你讲，是因为我今日生气，今日反对啦。当我杨秀慧。走条江湖数十年，迄江湖上有一个外号，拢嘛叫我苦海女神娘，是不是？但我有啥物刺激袂当受的啦？我甲你讲，你放心，这条代志妈妈绝对甲你处理甲顺时顺时。这恁七阿因兜，
在我的眼前，对面两公尺啊，多一个是恁妈子。哎、欸，若是迄个土狗，我是无答应哦。夭寿哦，迄安尼三十如狼，四十如虎，跟他比咧，迄比若夹掉的吼，啊，单雷公才会开你。妈，养龙门姑啦，我甲你介绍啦，妈，这位是我女朋友，叫婉婷啦，婉婷，这是我妈妈啦。我妈妈好。你搞到这个，我看真垃圾。是跟你斗阵偌久，你姓啥，伊都唔知，是怎困唔着人哟？不，妈妈好。因妈妈，是隔壁迄个呀？嘿。哦，看起来是不离奶操啦。嗯，无怪生到这个品种都袂歹。阿妈妈，跟你问一下，恁两个是去倒位认识？啊，伫夜店呐。搞起来，跟你去夜店。妈，你哪样啦？啊，这摆少年拢嘛走夜店，无要走对，走阿公店庙。你是捌一个好啊哈？你敢知影？较早妈妈都是在夜店出来的。啊！夜店其实是我带婉婷去的啦，阮是底下识识啊。婉婷这个人哦，真单纯，啊，阮两个是真心的相爱。真心的哦。是啦。好啦好啦，那讲安尼就好。我想讲。因老母他是矮教哟，那拢无讲半句话。啊，不是啦，我是讲啊，你都来到阮家后，拢无少少问一下，都你先发挥一下。啊，我坦白跟你讲，我的身世，我唔是夜店出来。哦，安尼我就放心啦。啊，规间拢乌店，咱都乌了了啊，迄个真害啊，有影呢。真唔什么计较哈，阮查某囝你唔知看了安怎哈？既然讲吼，两个后生查某囝，啊，那都互相有意爱，啊，我嘛是一个真开化的人啦吼。啊，想讲因为太空时代啦，啊，什么吼拢是啊比较较简约啦，我都直接讲吼。卡算若是有两家要结成连理吼，我是有条件的啦。条件哦，即嘛是阮查某囝要嫁过呢，条件是爱阮开呢，哪有人查甫咧开条件？哎呦哎呦哎呦，那听你这款话，我就知道你没有上过班呐。啊，我哪有迄个资格甲条件去上班？你看阮囝，安怎样？高工幺两公硬高小点，佫袂破病。啊，妈你安尼讲，敢那袂使我来做口碑呢？不是啦，怎么做口碑？你敢知影？迄若是阮家门下口哦，迄可比梁山寺呢。迄善男信女逐要来进香哦，哎，怪牙白牙的呢哈。你敢知影？迄哦，迄偌侪七啊，伫阮家门下口要排队就排无班哦。迄是难得，阮囝拄啊目睭哦去看眼科，拄啊看好，去上到恁查某囝。啊，若无恁查某囝嘛是排无班。啊，跟你讲一下条件，敢有算啥少？安尼哦，你哎，你讲话敢那拢免喘气呢哈？我嘛真喘呢。安尼哦。哦，好啦好啦，什么条件你讲啦，你讲啦嘿啦。我是感觉讲上基本的吼，那是为了宾士的车，6000 CC 的一台啦。哦，啊来，啊个嘞。啊，餐厅上盖无嘛爱有三架地。你当作阮农民的对，好啦好啦，继续。啊，这是因两个包装嘛，是不是？搁来别装啦，白马山庄有无？两间法院拍卖的我无爱哦。妈。嗯。啊，搁有一年三大节。嗯哈，清明节啦，九九重阳啦，阿公咧做大事，阿妈咧做满月，无代无志咧请身体健康的，啊，佮有恁做妈，我生日都嘛爱包红包。哦，嗯，安尼尔晓啦，足简单，安尼尔，我人袂恶气。哎呦，亲妈，你实在有够客气的呢。哎，我就是做人就是安尼啦，谦虚啦。真的哦，阿公当妈不是干啦，我咧做主人尔，你稍等者，爸爸。爸爸，你敢出来者？我头一摆要请阮亲家庭。我煮包去，赞赞赞，好，哎呀，赞，是咧赞啊喏，哎，亲情，我当对方来话，来啊啦，当着派大家啦，迄个啦，对的。哎呀，赞赞赞赞赞赞赞，那是你啦，那你呀，等等，什么？恁哪里？在哪里？恁两个熟识哦？无，我捌恁老爸阿叔。一起阿叔的查某囝，对对对对对。哎，不，小蛋小蛋，你拄啊叫伊爸爸，你因查某囝？不是啦，我对阮查某囝叫，这阮翁啦。小伟，你翁哦？对啊。爸爸，阿你哪里家啊？小伟，你怎啊叫伊小伟？叫伊爸爸。你叫伊爸爸？系啊。啊，你叫伊小伟？爸爸，哈！啊，恁两个怎啊什么关系？男女朋友啊。哈！
公，你这这个代志你做得出来，所以你跟伊是什么关系？开车都含我动机啊！太嘞，我小想一下，你跟我昂阿婆，咱两个生一个查某囝，对啊。啊，你家伫外口动机，外口生一个后生，所以伊今麦两个是男朋友，结果伊是亲大兄，还是亲小妹？我不相信。你哪会到你家来要讨好的啦？我哪知你伫咧家啦？啊，今日。你哥两个，你代志大条的，你。这，恁这查甫人外口交小三无要紧，你交甲乱伦，和大兄去困小妹，你这个代志你安尼做会出来？爸，哪里讲？我甲文婷两个是兄妹哦。恁害啊你！我你讲，这吼算得啦，我你讲失得啦。弟哥俩这种代志你做会出来？你吼，我这个宝吼，我会使吞你外口的小三。你这么不干嘞，变作乱伦，你跟你做伙干是变哪？你跟你脸上不公。冷静！你咧气笑啊？什么冷静？你这潇洒，你给我出去哦！你小冷静一下。我你讲，为着吼这代志到这吼。我无讲一个水落九寸吼，什么叫水落九寸？水落九寸就是乱伦啦，不是啦，代志不是安尼啦。今仔日为着这两个事实，我不得已，爱将我暗藏三十几档的秘密，重重的讲出来。啊！有一暗，八月十三的迄一日，搁有一个地较尾咧。暗时九点二十五分，因为我去有一个查甫人放生，所以我就来等到一间夜店内底，当我坐落去，收到讲，迄个查甫人食要死，食无留住址，嘛无留名死，我这个囡仔是袂安怎，当我好咧伤心。哎，迄个时阵啊，娘娘，有一个普龙讲的，电的，问我对面弟弟电来，看到我嘛袂使嘞，我心内咧想啊，这是一个好机会，无就怎啦，家去应过来了后，将这个囝母乱讲是伊生，其实伊罐头都还没开着，就做老爸啊啦。妈，那恁我亲爸爸到底是甚物人？你个亲爸爸啊！你是甚物人爱讲这？免我连工当掉，爱叫伊表的较歹。代志到这，我会甲你个心事讲予咱2300万的同胞，大家拢了解。你的爸爸是一个真伟大的人，即马放眼当今。在咱各大电视台是一个足有名的男子角，佫是明星哦。这是身高188公分，人是非常之飘飘。迄个人不是别人，是即马非常的亲。马国碧都是你老爸。是啊。马国碧讲甲有，安尼好，是嘞，我知安尼知影你做。什么你咧甲回事嘞？我当然回事嘞啊，这两个敢唔是亲姑娘安尼就好，啊无我落代志大嘞。对，加载，那两个不抬起啊啦，来，问题，安尼咱两个怎样做伙啊？对啊，对，抓来，来，这两方的家长拢都同意。不代志啊！你有介用心啦吼！好啦，阿南是亲娘妹啊，妈妈同意啊。好，谢谢妈妈。再。安尼无代志啊！现在无代志。陈小姐有数吗？我跟你20几年，完全都唔知道你外口有小三，什么这件代？
代志，你要哪处理？那伊并无讲的，我系听伊的传老师来。咱两个要哪处理？对不起啦。什么叫对不起？以后我补你。你怎么补我？我补你。啊，穿裤洗甲整齐，拢有体力。我不会。你今仔无做，我欢喜。查甫人啦，得势人，得势人，你要叫我哪做？啊，要怎啊？你弄出去！你甲看，卖讲人外口的安尼，含这低头的安尼。好啦，切散啦！刚为啥？刚为啥起来？人生短短，是一场偷情。我讲短短人生，无达工少年。看人伫看，演人伫演，怕着机会，爱好好表现。何必一场表演，学问真深，道理真浅，台顶一句戏文，台下三暝无睏。人生何必一场表演，感谢大家甲我敷衍，我会认真表演，将命运改变。罗时丰搞笑模仿三进一，演唱中途快断气。我会遗憾对你痴心啊！伊来台湾开演唱会，像你安尼唱法。救护车在当边啊等。讲到这嘛是啊，我本来这时候单位讲我叫我来龙岩。你唔知道是啊？你讲是加迄个什么郑敬一，我想啊郑敬一是佫出什么代志还是安怎？佮我叫我甲郑敬一到底这龙岩，我想讲咧，我本来佮搞讲是日本的天王郑敬一。哦，吼，这敢那神咧？哎，我看他白马白来。对啊，郑敬一，谢谢。Thank you very much。干不下，干不下。恁两个是在联休呀？不，也好白。你这节目啊，如果准时你在看，你就开始啊。你今麦拢在过瘾啊，伊拢无看啦。哦，你也知影你过瘾啊。今麦囡仔较大。哎，你也甲讲者，讲伊的歌，但台湾看偌济。尤其是，你叫伊甲讲，你叫伊甲讲，不是我叫伊啦，我叫伊甲讲，是讲你叫伊甲讲。我若改跟叫 A 片，我可能较了解。要哪滴阿姨？你阿姨就工作伊十二点过来。哎，结果你唔免翻呐，什么 A 片你也翻的？已经翻去啊，已经翻去啊。女神，呀呀，女神，拢听你的歌咧唱。我是咧讲伊要讲啥？谢谢。南无虾，南无虾。哎，伊唔讲要来开演唱会啦，佮有要出唱片。对对对，啊，这回吼，佮出新专辑。那我咪样讲，一点点卖记记啦。啊，喏呢，我上菠萝仔，阿婆阿菠萝客阿弟。暗色的个尻川佮无洗。真一配。伊本来看老家呢，就我打，我打从娘，你甲伊讲者，我打从娘胎就听伊歌。哎呀，小吃者啦，嘿，啊，即剩咧食落好无？我在疼啊。哦，伊真好打呢！哎，你伫个神的头前唱神的歌。自细汉就听伊的歌，听到大汉。伊讲伊自细汉就听伊的歌，无你有才调模仿伊。别看模仿，伫个本尊的面头前模仿者，干嘛？歌词我无晒记的。唔过管你。我试看卖好无？你歌词若袂记，我再甲你数。哈？我呢？哦，遐厉害！好来来来来。走走走走。
前を話し合う。难道说你是从不能够叫你东西？爱你也是，恨你也是，真的你莫得恨肚子，莫得恨，我会恨，我会恨，我会恨对你痴心啊。到上手无啦，还叫救护车无啦？哎啦，这哎啦，照亲像哦，就伊来台湾开演唱会，像你安尼唱法，救护车在当边啊等呢。我以为我看伊唱，我感到很久很久安尼啊。哎，等了。啊啊啊！哦。真好，伊讲真好，真好，真好，你讲叫我跪的 ，no good， 无好 ，OK， 伊在那，就 OK， 啊 ，OK， 耶 ，OK， 他给来一个吧，谢谢，要不行，要听歌，爱听这。人讲实在吼，人伊在因日本的地位也是完全不得了。吼啊，台湾的歌吼，我会感觉吼，拢全去捡到这个人嘞。嗯，柯南芬啦，吼，谢清啊，谢清啦，吼，可爱女心娘啦，吼，我拢全唱嘢。连这个萍水相逢的人，这条歌嘛是啊。萍水相逢，嘛是啊。没来钱，安那就。萍水相逢的人。以为他是属于我的人。你气干哪唔对呢？这手手管。这个是啥物歌？我听过这条歌。你要唱未？像，那伊个日本歌正港我捌听过。哎，资料顶管有啦。霓虹，霓虹歌舞蹈，你唱过？你放阮一个人，要唱大家来唱啊！我白了啊！拍歌大家来拍。台湾陈亚兰今年38岁，阿未结婚。啊，所以安怎？要找人结婚了？嘿，你有兴趣无？一条乌龟丢了，松了。奇怪，为什么是这个人？你刚才你叫水耶，真的好哎。阿爹都，嗨，可满我啊？感谢。哎，おいしいですね。はい、おいしい。怎样嘞？ホテル、ホテル的。好啦。号码几号？搞一下。あまり困らせないでって。你卖个该欺负啊，伊挡袂掉啊。我无该你欺负，我是讲你出外人，对不对？大家袂要呀。你唔得继续打，好下啦，好啦，甲你开玩笑，嗯，哈，因为这节目在笑一下，吼，啊，因为你来到我这所在宣传，我足欢迎甲你迎接，谢谢，啊，希望咱全国的人吼，看我的面子，这个有记得你听，啊，大家来看伊家，吼，交关一下，分做四位，电脑查一下。就拢总知影吼，祝贺你即摆来台湾演唱会成功，演唱会成功。阿哥，甲日本人转去，甲日本人讲一下，希望因大家加油。嘿，咱的心拢照定的。谢谢。对对对对对。啊，但是哦，迄个棒球卖搞赢安尼就好。过来，我跟侬去讲，咱都变嘞。介意什么关系？以前我甲讲，伊咧讲，啊，不是我咧讲啊，啊，讲个要怎？是吧？不是伊自己拍。对啊，对，哎，你哪知？以前听安尼讲嘞。但是伊今仔日来要带伊个做
新专辑、新歌，哦，来这个所在先唱一段新歌，啊，和咱大家品尝一下。哦，新歌叫做什么名？幽怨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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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哦。情言。幽怨。都叫情言呐。伊讲你作言呐。啊，叫什么？眼睛的睛。啊，火焰的焰。你一动作我唔捌耳鸣，那你就叫什么焰？好好好，希望这一首歌在台湾销售不错哈。来，干爸婆啊，鼓励者哈。感谢。万秀剧场金氏媳妇，诸王难得被欺负。无啦，弟弟你的心意我了解，我足欢喜的。唔忘记我袂晓穿啦。啊，可能爱留一阵嘛。你阿妈做伊，敢若我足凊彩拢学会出来。我当下结婚的时阵吼，我要结婚的时阵你来，我现场哦，哇，侪有头有面的人呢。啊，你穿敢安尼袂看口的啦？啊，若要去吼，真正是下死下贱哦。你说袂？啊！啊！我在家里，那唔插白雷，弄插头壳，干什么啦？哎，太太啊，是请人来邀餐呢？啊，因来登来跳舞，安内拢插我的身躯。我要哪会知？我你有讲放电无啊？我哪有放什么电？你若无个放电，人会对你安尼？我暂时还佫有电哦。是讲嘛是有影，你也无啊？嗯。啊！你即马叫恁来邀餐。就是阮小弟要倒转来，爱甲整理哦，较舒适的。阮小弟伫美国留学倒转来做博士呢，对不对？紧甲道德用好，用好，吼，较紧的，整个拢整理你的，嘿。
就是恁小弟要回来哦。我是讲你这个客家哥，啊，食饭配菜脯，啊，唔知是不是老咧要找查某，啊，甲我那咧求个欠腰骨，个欠杂念，会讲请一群人来这咧油菜，恁较细声无？哎，你敢那一支嘴得失归真呢？啊，我都专门咧小姐呢。你是我的某呢？系啊。阮小弟正也是你的小将呢。对啊，我知啊。对不对？啊，内面拢总我看你是讲做到后尾做事，叫人来斗争你哩的。嘿，拢嘛我咧做，迄是油菜，我无法度尔啦。我若发度菜，你嘛是叫我菜啦。你逐项都要欠啦。我咧甲你讲哦，自嫁你到即摆哦，这领衫是我后头嫁来的啦，无一领水的啦。咱唔是无趁钱呢，咱生意做足好个呢。啊，出门出去，敢那袂输咱两个是乞食的，人家员工拢开面路的啊。咱拜托小换者，反正小弟有面子，好不好？啊，咱来掠几只鸡蛋来抬，安尼好。哦，我这个唔捌食鸡嘛，有够可怜的。迄鸡啊，最近钓鸡只，未食只。我未讲。对对对，迄个人做好啊，弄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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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注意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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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这拢来做你鱼缸哦。这拢做鱼缸的，大家偌好嘞吼。你一身五银，你都提袂出来呢。不是，我唔是提袂出来。我唔是奇怪，即是我伫公园，大家伫遐运动，我叫伊来遮坐呢，对无？系啦，啊，你欠遐济钱是要创啥？你后摆咁早会回去吼？我敢袂使做伙用钱甲你烧烧的吼？啊，你有生无？你即摆哦，你即个面敢那咧怪我呢吼？对唔对？你有生无？未生是我的关系吼，可能无关系啊？可能我娶到坤母啊？什么？我咧嫁了坤哥咧？但这样是要生阿婆啊，生囝真病呀！啊，归去就靠。阮小弟叫伊生一个，互咱做囝，哈，安尼是毋是足好？好是好，你咪看恁小弟袂啊？哦，所以你留这钱是要互伊结婚，后摆请咱迄个囝的哦。对啊。哎，安尼嘛是有道理呢。对啦。哎，啊嘛是恁弟家迄个兄妹呢。对啦，对啦。啊，看以后咱去外口铺嘛。嘿呀嘿呀。哎，安尼有利咧。对。哎。啊。咱这。这咁咱的电铃，小可破破应该是咱的啦。嘿嘿，无门无串哈，阿姨啊，串进来哟。阿姨啊，十几年无看啊。嘿啦，你拄好去美国留学拄好十年。十年好加在，我身体用无，你又倒来看无我。你拄我靠一行，我妈当作你要过身啊嘞。也期待在讲你嘞。也靠我呢。阿爷阿嫂，阿嫂，嘿，阿鹏，等来哈。阿嫂，你感觉拢无变，还少年。当然哦，男子。哦，哎，我就你这是你的修正呢？嘛拢无做咯。你甲看，你这后边拢动动来，这崩了无爽，哦，这崩了偌好个咧，真好，哦，用用吼，这个特价赞，阿叔，哈，感谢你，这十几年哦照顾阿兄，你才知，我照顾拢无变，你看，你阿兄真正对你有够好，送我去机场的时阵穿一身，我即马提包出登来嘛是赶快穿一身，你看伊两摆穿一身俩，我逐天拢看伊穿一身。对，我拢无换过，拢唔捌换过，佮伊买一领新衫拢无爱钱，拢总欠无你。你是看你是不是应该友好恁大兄？阿爷啊，大嫂你等我一下。等哈。我有早礼物要等来送你。啊，那你这个小弟安尼就饲着啊啦，佮会晓知影讲等来啊早礼物。哎呦，珠宝盒。开咸水哦。哇，你要不要跪下来？我愿意，我愿意。哦，送我巧克力哦！巧克力呀，谢谢。阿兄，你嘛有？哎呦！西米露，哦。阿娘啊，这书干那袂少钱哦。美国的哦，哦，进口的呢。哦。无啦，弟弟，你的心意我了解，我足欢喜的。唔忘记，我袂晓穿啦，我袂晓穿啦。袂用的，你一定爱穿啦。我是安怎爱穿？啊。阿翔，伊知哈，可能爱留一阵嘛。看恁这小弟偌甘心的，连迄个时阵，你要去的时阵，恁别甲你做戏，你迄种。
你让我做伊，刚刚我做青菜拢学得出来，你拢无考虑，就这真正有一天来是死面话，你干嘛我别讲？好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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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阿娘，因为哦，你小弟我，要结婚啊！我想要请你来做我的主婚人，所以一定要穿西装。给你恭喜，给你恭喜，阿那爱情。好，嘿啦，同款就对啦。伊阿讲台语啦。啊人呢？嘿，人我嘛唔知呢。咱倒好较歹找，我吹外口吹一下吼。你等我，你吹一下，你吹一下，你吹。吹好。你笑啥啦？还是啥物？哎，恁小弟你个才背个才大汉。嘿。咱之前也毋捌听讲伊有交女朋友。嘿。啊，恁即摆拢真可以呢。嘿。对不？哎，交一个女朋友，毋知圆啊扁啊蛤蟆啥嘛，对不？哎，凊彩要娶回来，啊，毋知下咱倒个条件无？恁来小想一下，你干那烦恼呢？恁小弟欢喜要结婚。哎呦，太着个啥物咧？这会下难无？伊要娶某，我上欢喜个。哟，啊，再啊，着家己人呢，个怎么起电铃 ？Hello，Is anybody home？ 是。哦，哦。哎，大家好，我要来找一个人，叫 Richard。Michael 无，阮遮无 Michael 呢。你是要叫要米豆哟？无那要 Michael。我要来找人的啦，有一个人叫世鹏嘛，到底在家哈？哦，世鹏哦，世鹏，我的小弟啦。所以 Richard 不滴，不滴。哦好啊，那个澳洲阿哥来哈，再见。哎，等下，等下，等下，稍等我滴。哎，我来甲外国人讲用日语。你是？你稍等我滴，是日本话对吗？你是？我 Richard girlfriend。你叫什么？你叫什么？女朋友。水呢？你哦，嘿，会水哦。哎，请问叫啥名？我叫我佩奇的，好啊。佩奇，哎，遮济啦，遮济啦。哎，阮志鹏的拄则讲，你可能胖紧揣无路，出去揣你小出路去啦。啊，你先坐坐，伊现在水转来。哦，无嘛好，遮济济，遮济济，水呢？无影啦。也问啊，问啥？中东的嘛水。几回问诶？好诶，好诶，好诶。佩奇小姐，你好，甲阮小弟感情袂歹啊，吼，真好啊！哎，伊有那伯伯，我有那伯伯，啊，看一下吼，我两个就传去，传去爸爸啦。传去，哎、欸，你女主角的，你来讲啊咧？哎，因为你拄啊，伫台下叫我咧讲的。啊，传去倒位啦？啊，传去倒位。啊，当然嘛是直接传去饭店啊。当然是西螺水出来饭店嘛。啊，那看对象，啊那看会下，就直接出来饭店嘛，对不？真正走去饭店哦。但阮即摆伫美国，大家拢嘛足开化，这拢嘛先了解。啊，你意思讲你开，你意思讲你开化，啊，阮足无开化的安尼哦。我嘛唔是安尼讲啦，恁都有较避暑啦。唔是啊，这早起那上青菜唔好啊，我人只会就去饭店。哎，人鸟饭店袂歹，咱伫低点的顶悬呢。对嘛，咱两个头一摆伫地点，迄天规个拢失电，好无？卖阁讲啊啦，咱即摆来问伊啦，卖对讲对起来。问啊，你咧嫌人，我有讲互你听一下。恁小弟哪还袂转来啦？阁足重要代志，等我问问咧。哎呀！你真真厉害，我到这歹找都找有呢。我外巧的呢，但我有 GPS， 安尼点就找来啊。厉害呀，美国回来就无同款呢。是咩？啊，这是阮阿爷。拢见面啊啦，拢见面。见过啊。我都有甲你嗨啊。哦，有甲嗨啊嗨。嗨。伊有甲阮嗨。哎，我甲你嗨啊。啊，我唔着甲你耍。啊，对啦。陈明伟。我咧讲吼，我今仔日吼专工够准备礼物，来啦，这巧克力啦，啊色啊，要送我呀，送你啦，哎呀，你，咱的心意同款呢，我嘛送你巧克力呢，哎呦，我的怎样呢？
们真正是天设的一对。啊，不过吼，阿叔我来讲吼，这绝对唔好客气，因为我拄啊吼，拄啊对美国回来的时阵啊，伫个机场啊，买甲规大堆啦，啊嘛唔知要送啥物啊，啊拄好来遮送你啦，所以你也唔免客气啊吼，所以真是吃啊，吃无够啊，甲讲。人伊讲买一堆呢，唔知要送何送呢，所以这叫做心衰。大叔，大叔，唔是啦。哎呦，讲话多久啊？啊，这讲话哦，较低啦，哈，较低啦。哎，较低。啊，我唔较歪。都会歪。你正在看啥？无啦，歹势。你阿叔歪，你看对。无啦，我讲，我你歪无歪门？歪有歪无歪门歪人家？哎呀，你嘛有啦。哎，伊这唔是新刷，是专工起来紧。对，我专工吼有准备一个礼物要给阿兄，来，一套西装吼，专工我最美国安尼炸灯安尼，漂洋过海炸灯安尼要给你的。阿娘，我跟你讲哦，戴这我这戴假穿啊，对啊，这我时髦的呢。阿娘，我这穿内时髦。妈呀！我都惊你新鲜啊，个什么 ？Take your fashion， 这有什么时髦？我讲哦，阮小弟有买一束花，一束啊，一束啊，一束就好啊。结果唔敢穿啦，这。小蛋，这无啊，阿那无一束是啥物物件啊？啥买啊？嘿，我啊。你买，吼，你真正是。很不长进呢，跟我做伙你拢无学着，我唔是甲你讲吼，买物件要有品味。啊，那既然买物件吼，咱钱爱敢要开，爱揢个一罐小米，哎呦，等你马克拜托嘞。哎，两千几块呢？我当下结婚的时阵吼，我要结婚的时阵你来，我现场哦，哇，侪有头有面的人呢，我老爸伫个地方见你。啊，无头无面去。哎呦，唔可能顶百斤不以上接触，拢无头无面。唔是啦，我意思是讲哦，因为我爸爸哦。现在有地位啦，啊来拢是啥物馆长啦、行政院长啦、啥物市长啦，啊你穿甲安尼袂看口的啦，你至少嘛爱穿这套西装，啊若无去吼，真正是下死下穷哦。啊，老公我看唔通呢，嘿，这查某囡仔看足健康的呢，虽然因兜足有诶，但是也袂晓讲话，啊有钱有啥物路用？我看咱要爱条件吼，凡事伊做袂到。你穿西装得嫌，我就知啊，后背啊要娶好嘢人歹娶，诶，话又较客气。你过来一下。佩奇，你也少坐坐啦吼，你少坐坐。嘿，因兄弟有代志要讲。安怎阿兄？你是去有阿老爹阿面？无啦，阿兄，你不。你袂使安尼嘞，恁说啊，入来要搞我阿，恁袂硬甲变过。知唔知？你袂使去有阿过，你阿我阿过，你阿过啊，做朴素无路用啊。我知影嘛，阿兄，你真好，你知咩？你夹过钱啊？无够我用啊！我底下拢是靠伊啊！食软饭哦，唔是食软饭啦。但是阮翁仔某要拜托你，你啊娶某吼，伊生一个囝，也互阮两个做囝。是安怎？安尼阮就欢喜，无阮两个。你大兄未生啦？我看这个拢讲英语的，啊，伊甲我嫌东嫌西，啊，拄只看伊两叔西东的，根本就管家他都记哩。啊，我生两个啦。一个给阮，一个给你，安尼拄好。对啊，啊，袂用的啦，袂当生啦。啥袂当？你呐？你想哪无共阮袂生哦？啊，无啦，先讲我袂生。啊不，我不是你阿公。无啦，啊阮哦，伫美国讲好啊啦，往顶客族啊，跟阿公结婚，享乐，无要生囡仔。恁伊讲的啦，我嘛足想要生啊。恁两个，干哪要做伙尔？要做伙，大家欢喜就好啊！啊，甲要做伙就互恁大兄讨好态度好。啊，对啊，唔是我是比如讲，我是比如讲。我跟你讲啦，我看吼，这小弟袂靠呀啦。娶个迄个某，伊若真心要娶吼，我来讲吼，阮规个家庭是靠这个，阮翁仔某已经结婚二十多年，阮拢袂生哦，对不对？阿姨还袂让你结婚，你讲你干哪要结婚尔，干哪要算尔？小蛋你啦。我伫遮安尼坐半晡，啊，听恁三个伫遮安尼插插嘴，拜托话啊！恁咧讨论我的代志，现在拢无要先问过我安尼。好，佩奇，虽然我做爱你，也毋过为着阮后生，为着阮的后代，我决定要甲你分开啊！因为你都无要听我声音啊！你敢袂晓演较杂波？不是啦。
恁大家敢会当小点声听我讲的哈？对啊，你讲干那要做伙，要结婚尔，啊干那要迄落尔，啊不好意思。大哥，我已经讲过啊，听我讲。嘿。啊，去边啊？阿兄、啊、阿嫂，虽然讲吼，我伫美国待足久诶，啊，讲话有确定吼，啊，不过我这个人无心机啦，啊，而且吼，阮爸爸妈妈哦，迄阮也是哦，足传统诶啦，啊，所以吼，人情世事我拢捌啦，我，互您放心，世鹏吼，阮家有足侪查甫囡仔，世鹏我也袂甲招来啦，啊吼，是我嫁来恁家，啊，若生囡仔吼，今仔我到内底啊。有两个 baby， 以后一个叫伊爸爸，一个则叫阿兄爸爸。啊！你误会呀，你误会呀啦，歹势啦。真是的哦。啊！你岁岁变钱。哎呦，你真是新台湾好媳妇哦。艾琳啊，我回来啦，我回来啦，可知我心多牵挂？艾琳啊，我回来啦，我回来啦，你的心是我的家。久违的亲人啊，我背上老吉他。